大家好，我是杰哥，今天来玩泰坦勇士 ，Let's go！ 我来看一下 ，My God，399啊，币我想买，等会这里没有把式，好，就开始游戏。啊！前面的已经打到23关了。来呀，小怪！前面一开头的马桶超烂。来呀来呀，我不怕啦！我血量4K，我还有技能。来呀！打不了的啊！我按错，有点怪了哦。看有点困难哦。那第7、8了。我可以让天空来啦！哎，好像有点看不过头。来啦！哎，浪费了。7%，现在要升1级就要2M，有点夸张哦。666，这不是6，是我喜欢武器。变伤害蛮高的。来呀！目前我的骨头还是在4K 中，感觉先再过来。114哦。结果我内部的。秒杀！太强了吧！秒杀！有点夸张哎，171过来哦！垃圾！我不知道我在搞什么。秒！全部都被秒掉了。从刚才第98%，哎呀，刚刚玩第2遍，
这灯吹回来，为什么不给我们吃？115。再让我分一个本题。呀，监控人要帮我。慢点。变白的时候是，跑错喽！我的夸张画面要出来。还有5个梯子。他来了！太快了吧！根本就是很像。帮路过程吗？我下次要79趴了，你很快。Hello， 100，我要看错了。我就是双猛的分级。先放我这种，给他大魔王就会出来。到有点不好的直接状态咯。
我有看错吗？有看错吗？有点怪异哦。又有了，1分钟一次哦。我要先下来。我撑不住了。我还要等你们呢。夸张，有病！血量快不够了。监控人打也会帮我，你可以帮我升级。有了哟。没事，我保存起来。我不会让它等到第5关破掉。3秒、2秒、1秒 ，OK。我的技能又好喽。我监控人怎么这么快？给他随便乱取名字，黄金大砍刀呀！你过来！够强！哦！先不用挥，我下就过来的时候挥刀，挥！我现在不需要我的体量耶。哦，他们这个叫后面的，但我不是。郁闷风。
我怎么了？刚才都没注意到，我120等级了，太强了吧！20秒那么快就跑完了。现在很需要血量，很需要。我先回，开始。我打哪去啊？他才190，我的伤害都很高的。等一下 ，Human， 我下一波，好快的，有扩张，哇，超多的血量。100-200多了，挥下去500的伤害。你注意到哦？我的心跳好快哦，日漫要来了。这就是
曼，在后面，巨曼，最后面那只看到没？我先躲在后面。啊，怎么这样？怎么这样？不行啊！夸张啊！很香丽啊 ！Oh my god！ 它就是面临之曼。上一次就是我一次打太多只了，就算我3000的血量，我还是一样也被打过了。就面对太多只，看，最终极之曼来了。好了，今天先玩到这里，拜拜。